各位朋友，大家好。最近这几天，气温就像溜滑梯一样，突然就降下来了。走在街上或者搭乘捷运、公车的时候，大家有没有发现一个现象？那就是周围咳的声音变多了，甚至在办公室里、在餐厅里，总能听到那种深沉的，好像要把肺都咳出来的声音。每到年底，特别是12月这个时候，似乎总是一个关卡。医院的急诊室门口，救护车的声音此起彼落，挂号柜台前排起了长龙。很多朋友可能觉得，哎呀，不就是天气冷了，小感冒吗？多喝点热水，睡一觉就好了。年轻人或许扛一扛就过去了，但是对于我们家里65岁以上的长辈，或者是本身就有慢性病的朋友来说，这场看似普通的感冒潮背后可能隐藏着致命的危机。前2天，我的一位医生朋友非常严肃地跟我说，最近医院收治的重症患者数量在激增，很多老人家一开始只是流鼻涕、喉咙痒，觉得没什么大碍，结果不到3天就突然喘不过气，送到医院一照 X 光，肺部已经白了一大片。这不是普通的感冒，这是细菌和病毒联手发动的攻击。医生特别强调，其实有一种非常有效的救命武器，政府已经免费准备好了，但是很多人却不知道，或者因为各种顾虑而没有去打。这不仅仅是流感疫苗，还有一针是专门针对老年人杀手的肺炎链球菌疫苗。今天我就要来帮大家拆解这波12月病毒大爆发的真相，以及这针救命疫苗到底该怎么打，为什么医生说它比黄金还珍贵。如果家里有长辈还没接种，看完这支影片，请务必带他们去咨询。在我们正式开始之前，如果你也关心家人的健康，希望在这个寒冷的冬天能筑起一道防护墙，请先动动手指，帮这支影片点个赞，并且按下订阅按钮。你的每一个支持都是我们持续分享健康资讯的最大动力。我们先来聊聊，为什么今年的12月情况看起来特别严峻。第一，多重病毒的大乱斗与免疫负债。这几年我们经历了戴口罩、勤洗手的日子，虽然防住了特定的流行病，但也让我们身体对其他常见病毒的记忆力变差了。这就是医学上常说的免疫负债。现在口罩解禁了，大家开始聚餐、旅游，各种病毒就开始报复性的传播。现在流行的不仅仅是流感病毒，还有新冠病毒的新变种，以及呼吸道融合病毒 RSV 和霉浆菌。这些病毒就像是一群流氓，轮番上阵攻击我们的呼吸道。对于年轻力壮的人来说，可能就是发烧几天，全身酸痛，但对于65岁以上的长辈，他们的免疫系统功能本来就在退化，气管和肺部的防御能力较弱。当这些病毒破坏了呼吸道的第一道防线，年末之后，一种更可怕的敌人就会趁虚而入，那就是细菌。第二，老年人的隐形杀手，肺炎链球菌，这就是我们今天要讲的重点。很多老人家最后住院，甚至住进加护病房，往往不是因为流感病毒本身，而是因为流感之后并发的细菌性肺炎。而在这些细菌中，最凶猛、最常见的就是肺炎链球菌。这种细菌其实很狡猾，它平时可能就潜伏在我们的鼻腔或咽喉里，像个睡着的坏人，没事的时候相安无事，但是一旦你感冒了或者免疫力下降了，它就会立刻苏醒，顺着呼吸道往下跑，侵袭肺部，甚至进入血液，引起败血症或脑膜炎。根据统计，在流感流行期间，肺炎是导致长辈死亡的主要原因之一，而且老年人得肺炎的症状往往不典型。什么叫不典型？年轻人得肺炎会高烧、剧烈咳嗽，但老人家可能只是觉得人很累，不想吃东西，意识有点模糊，甚至可能连烧都不发。这就导致很多家属以为长辈只是老了、累了，从而延误了送医的最佳时机，等到发现不对劲时，往往已经是重症了。所以医生才会这么着急的呼吁，预防胜于治疗。这针疫苗一定要打。第三，这针救命疫苗到底是什么？为什么政府要免费送？这针疫苗指的就是肺炎链球菌疫苗。在很多地区，包括我们这里，政府为了保护长辈的健康，针对65岁以上，部分地区甚至是60岁以上的民众提供了公费补助。也就是说，你去打这针基本上是免费的，或者只需要付一点点挂号费。市面上的肺炎链球菌疫苗主要有2类，
为了方便大家理解，我们把它们简单分为结合性疫苗和多糖体疫苗。以前的政策可能只补助其中一种，但最新的政策为了提供更全面的保护，很多地方已经开始推行双重保护，也就是建议长辈们这2种疫苗都要打，但是要间隔一定的时间。为什么要打2种？简单来说，一种是让免疫记忆更长久，一种是涵盖的细菌血清型更广泛，两者搭配就像是给肺部穿上了防弹衣，又戴上了钢盔，防护力是1+1大于2的。这针疫苗在自费市场上一剂可能要好几千块，价格不菲，政府愿意花大钱补助，就是因为数据显示，打过疫苗的长辈重症率和死亡率都大幅下降。这不仅是省钱，更是救命。如果你觉得这些资讯对你有帮助，请不要忘记在中间帮我们点个赞，这会给我们很大的鼓励，继续为大家整理更多实用的健康知识。接下来我们要来解决很多朋友心中的疑问，也就是关于打疫苗的那些迷思和顾虑。第4，破除迷思，这3种人最该打，别再犹豫了。我在后台经常收到观众的留言，问我身体很好，每天都去公园运动，应该不用打吧？或者是我听说打疫苗副作用很大，年纪大了受不了怎么办？这里我要特别澄清几个观念。首先，身体好不代表免疫力好，随着年龄增长，免疫系统的衰退是自然规律，就像机器用久了零件会磨损一样。而且肺炎链球菌是欺软怕硬的，它最喜欢找那些看起来健康但突然免疫力出现缺口的人。其次，关于副作用，现在的疫苗技术已经非常成熟，大部分人打完顶多就是手臂有点酸痛，或者稍微有一点低烧，休息1-2天就好了。这跟得了肺炎住院插管比起来，这点不舒服真的微不足道。医生特别点名，有3类人是高危险群，绝对不能拖，赶快去打。有慢性病的朋友，比如糖尿病、高血压、心脏病、慢性阻塞性肺病、COPD、肾脏病等，这些基础疾病会让身体的抵抗力变差，一旦感染，并发症会非常严重。免疫功能低下者，比如正在接受化疗的癌症病友，或者是长期服用类固醇、免疫抑制剂的朋友，曾感染过肺炎或流感的朋友，这代表你的呼吸道可能已经受过伤，更需要加强防护。第5，除了肺炎疫苗，流感疫苗和新冠疫苗要不要一起打？这也是个热门问题。医生通常建议左流右肺，也就是左手打流感疫苗，右手打肺炎链球菌疫苗，这2针是可以同时打的，不会有冲突，也不会让副作用加倍。对于行程比较忙或者不想跑2趟医院的朋友来说，一次搞定是最方便的。当然，如果你比较担心身体反应，想要分开打也可以，通常间隔1周左右就没问题了。至于新冠疫苗，比如最新的 XBB 或 JN.1 变异株疫苗，也是建议接种的，特别是距离上一剂已经超过半年的朋友。这3针疫苗，流感、肺炎、新冠，构成了冬天呼吸道的黄金防护网，缺了一绝，防护力就会打折扣。第6，除了打疫苗，生活中这5件小事能救命，打完疫苗不是就有了金钟罩铁布衫？我们在日常生活中还是要养成良好的习惯，特别是在病毒活跃的12月，戴口罩，特别是在人多的地方，这不仅防病毒，还能帮呼吸道保暖。冷空气直接刺激气管，很容易引发咳嗽。勤洗手，不要揉眼睛挖鼻孔，手是病毒传播的主要媒介。回家第一件事，先洗手漱口，注意保暖，特别是头、颈、足。中医说寒从脚下生，老人家出门，围巾、帽子、厚袜子要穿好，体温维持住，免疫力才能正常工作。多喝温水，保持黏膜湿润，干燥的黏膜最容易被病毒突破。室内通风，虽然天气冷，但每天还是要开窗通风1-2次，让空气流通，减少室内病毒的浓度。第7，如何查询自己是否符合免费资格？这一点非常重要，因为每个地区的政策细节可能略有不同，建议大家可以做3件事：检查健保卡或身份证，确认长辈的年龄是否满65岁，有些地区放宽到60岁，或者55岁的原住民朋友，带着证件去附近的卫生所或合约诊所询问，直接把健保卡递给柜台，他们一刷就知道你以前打过没。
现在能不能打，打哪一种，上网查询当地卫生局的公告，搜寻公费肺炎链球菌疫苗加上你所在的县市名称，通常都能找到最新的资讯。千万不要因为怕麻烦或者觉得不知道能不能打就放弃了，这份福利是大家缴税换来的，是属于你的权益，更是保护健康的护身符。第8，如果不幸中招，出现这些危险信号，要马上送医。最后，我要提醒大家，即使打了疫苗，也不能掉以轻心。如果家里的长辈出现以下症状，请不要犹豫，立刻送急诊。呼吸困难、急促，感觉气吸不进去，说话变得很喘，持续高烧不退，吃了退烧药也降不下来，或者反复发烧超过3天，意识改变，变得嗜睡，叫不醒，胡言乱语，或者反应变得非常迟钝，嘴唇发紫，胸痛，这可能代表缺氧或肺部感染严重，血压下降，尿量减少，这可能是败血症的前兆。对于老人家来说，病程变化是非常快的，早上可能还好好的，下午可能就恶化了，所以家人的细心观察和果断决策往往是救命的关键。总结好了，今天我们花了这么多时间，就是为了提醒大家这件关乎生命的大事。让我们快速回顾一下今天的重点。第一，12月是病毒活跃期，多种病毒合并细菌感染，对老年人威胁极大，不可掉以轻心。第二，肺炎链球菌是老年人的隐形杀手，容易引发重症，且症状可能不典型。第三，65岁以上长辈，政府提供公费、免费肺炎链球菌疫苗，这是预防重症最有效的手段。第四，慢性病患者、免疫力低下者、曾感染过肺炎者是高危人群，务必优先接种。第五，建议左流右肺。流感疫苗和肺炎疫苗可同时接种，建构完整防护网。第六，日常生活中要戴口罩、勤洗手，注意保暖，出现呼吸困难或意识模糊等危险信号，要立即送医。各位亲爱的朋友，健康是我们给家人最好的礼物。也许你现在工作很忙，也许你觉得父母身体还硬朗，但请哪怕抽出半天的时间，带他们去一趟诊所，确认一下疫苗接种的情况。那一针疫苗打下去只需要几秒钟，但它换来的可能是父母一整个冬天的平安，是我们做子女的一份安心。不要等到遗憾发生了才后悔当初为什么没有多做这一步。希望今天的影片能成为你守护家人的重要提醒。如果你觉得这支影片的内容对你有帮助，或者你身边也有家里有长辈的朋友，请不要吝啬，把这支影片分享给他们，或者直接转发到你的家族群组里，让我们一起做一个精明、贴心又懂得生活智慧的照顾者。感谢大家的观看，祝愿天下所有的长辈身体健康，平安度过这个冬天。我们下期影片再见。